前总统李登辉今天移灵到济南教会，北荣医护团队自发性的集结超过300名的医护，在院区目送李登辉灵柩车队离开，前往济南教会。而早上8点多，李前总统最疼爱的孙女李坤仪还有夫婿抵达现场来送别爷爷。10点钟的时候，教会更敲钟21响，以国葬最高规格致意。安息礼拜结束之后，车队也绕行总统府1周，进行最后的巡礼，并且抵达第二殡仪馆。进行火化，身穿白袍、表情肃穆，超过300名的荣总医护人员排排站在道路两旁，等待前总统李登辉灵柩车队送别李前总统。台北荣总全体同仁还是感觉到十分的难过与不舍，特别是照顾他10多年的医疗团队，感受特别深刻。相信李前总统现在已化为千缕微风，自由翱翔在广阔的天空，但也眷顾着我们，眷顾着台湾。从台北荣总怀仁堂离开，移灵车队抵达济南教会，准备举行告别仪式。8点40分，李登辉生前最疼爱的孙女乔乔李坤仪也抵达教会。戴上墨镜，一身黑色套装，李坤仪和夫婿搭乘白色轿车来送别爷爷最后一程。教会更在早上10点钟敲钟21响，以国葬最高规格对李前总统献上最深远的敬意。观察四周，教会仅仅在正门口设置一座有鲜花布置的白色帐篷，显现仪式的低调和简朴。随后11点钟安息礼拜结束，车队绕行总统府1周，进行最后巡礼，并抵达第二殡仪馆进行火化。而随后骨灰将由家属带回翠山庄站错，这位带领台湾从威权走向民主的前总统李登辉，精彩一生就此画下句点，民主风范与精神将永存国人心中。记者林俊廷、黄永兴、焦国锋、孔佩璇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